大家好，我是小婷，今天我来到了小西区。今天是农历的9月16，今天是这里逢墟的日子。之前有很多网友私信我，叫我来小西区看一下，所以呢，今天我就来了。现在我在这里准备吃一个早餐，吃完早餐呢，我就带你们去逛一下街，看一下小西区有什么不一样的。要辣椒，要辣椒。吃的那个三鲜粉超赞的，下次还来。好了，朋友们回家了，这里的早餐真的很好吃，很不错，下次还要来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你们的观看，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